接下来是第四项不安全设计的问题哦。不安全的设计通常是在指无效的控制的设计哦。那也就是说，不安全的设计是在指没有控制措施的地方哦。也就是说，也许这个商业模型目前没有做足够的威胁建模的做法哦，那导致一开始在设计的时候就没有预料到会有一些攻击的情境会发生哦。这样子的状况呢，应该要去用一些早期的评估的方式哦，又或者是直接导入软体安全开发生命周期的方式哦，在城市开发早期的时候呢，就先去确认目前的整个开发的模式跟逻辑跟实作的状况呢，会不会符合整体的资安评估的预期。这样子的问题该怎么做修补跟预防哦？第一个是使用软体安全开发生命周期的方式呢，再加上专业的资安的架构师去确认跟评估目前设计的控制措施跟安全跟隐私的相关的部分呢。接下来是使用安全设计模式的函数库或者是已完成跟使用的元件哦，好比说在实作 session 的时候呢，是不是直接去引入 framework 本身的安全的设计哦？那如果自己做实作的时候，可能会有更多的缺陷或是更多的问题哦。接下来是在关键的认证、存取控制、商业逻辑跟关键的缺陷上呢，我们用 Threat Modeling 威胁建模的方式去确认整体的状况哦。好比说在登入登出的时候呢，这样子关键的认证会有什么样的问题？那一开始在做 Threat Modeling 的时候就可以做确认。那也同时在这个部分是不是可以加入 Capture 或者是一些存取频率的控制哦，在一开始就应该做设计了。接下来是撰写单元测试或是整合测试去验证关键流程跟危险建模的关系是不是有抗衡的状况。也就是说其实在做 QA 做单元测试的时候呢，跟整合测试的时候就可以提早来面对这些质量问题哦。那攻击性范例呢，第一个是恢复使用者身份的这个流程哦。那早期可能会有一些问题与答案的部分哦。那好比说早期的网站可能会有你小时候读的国小是哪一间，然后你爸爸的名字、妈妈的名字，或是最喜欢的卡通电影是什么，是哪一部。那像这样子的问题呢，后来是被 OWASP 禁止的哦。那 NIST 863B 也是被禁止的。那因为这样子的问题跟答案呢，并不是只有你本人知道，可能很多人都可以透过肉搜的方式去找到你的答案哦。所以这样子的设计呢，应该用更安全的设计来替代哦。那目前可能都是用手机啊，或者是另外一个 email 的信箱去做确认哦，去确认你的身份。下一个是定位的问题哦。第二个情境是订票的问题哦。这个电影院在定位前还没有付押金的时候，就可以允许15名观众一次做订票哦。也许会有个骇客，他可以一次订15张票，那他可以连续订40次，那这一场电影可能就可以被这个骇客垄断了。那如果骇客一次放弃全部的票的时候呢，这个电影院的这一场电影可能就会导致没有人看的情况哦，会有一个蛮巨大的损失。这样子的情境呢，也有可能同时出现在比方说电商的购物车里面哦。我们先前有遇过客户的购物车可以一次订全部的商品哦，但是下仓的数量会同时被影响。那像这样子的问题就是所谓的 insecure design 的问题。好，那第三个情境呢，是这个售票网站。这个售票网站没有一个保护的机制去对抗一些黄牛的机器人啊，又或者是自动化购买的脚本哦。这种防机器人的逻辑呢，我们也许都会设计一些 captcha 的机制，或者是使用的问答哦，去阻挡这个黄牛的机器人去做大量的购买或者做垄断的机制哦。所以可以看到这边的 insecure design 的问题，都不是真正程式本身技术上的缺陷哦，而是一些商业逻辑或者是运作逻辑上的问题哦。那这样子的 insecure design 应该在设计的早期就先被发现，然后就可以在上线前先被阻止了。那相对应的 CVE 列表呢，从这边可以看到多数都是一些逻辑上的问题哦，好比说程式的密码是可以被回复的，又或者是权限的指派管理是有问题的。包括连上传档案的问题呢，也是被归类在 insecure design 里面哦。然后还有所谓的 HTTP request smuggling 这样子比较新形态的问题，也是被归类在 insecure design。那另外的还有，比方说前端的安全限制跟后端是不一致的，也就是说开发者使用前端的限制去限缩使用者的操作，像这样子的问题，全部都会落在 insecure design 里面。